最重要一个原则，不能够让人民的收入减少。所以，我们消费者不要急着吃凤梨，因为我们后面还有很多凤梨要上市。看见因为多做外销，把我们多汁好吃的凤梨销到全世界。其实去年蔡英文政府就在脸书上面秀了一个说，哎呀，我们的凤梨要外销了，我们要坐飞机去澳洲这样子。对。那可是呢，这个农业专家呢就把那个进出口的表给你列出来。你看到那个红框框有没有？我们把那个红框框再放大，再放大。我们坐飞机去澳洲一共多少？56公斤。这就是我们的大外宣。整个操作已经把它升高到了一个最高的层级，但这对凤梨农真的会有帮助吗？